女儿，说咳嗽，说咳嗽，我看到一只小狗站起来了，一只小狗站起来啊，像人一样站起来啊，这四肢这些啊，小狗，我看到小狗站起来了啊，小狗站起来了，那个普通的很小的狗啊，小狗站起来啊，小狗站起来了啊，小狗站起来了，我看到那个小狗站起来了啊，看到小狗站起来了啊，看到小狗站起来了啊，看到小狗站起来了，哎呀，一下子看中了那个，看中人家的小狗啊，看中了小狗啊。当你看中小狗的时候，你这里缺少了一个环节啊，缺少了一个环节，应该夸，你喜欢上的这个小狗就要夸一下狗妈妈啊，要靠上那个，要看上那个，看上了人家的小狗就要夸那狗妈妈，不夸狗妈妈的话，不夸狗妈妈的话，那狗妈妈想起来的就会向你哈冷气，哈冷气，他就不高兴了，就让你哈冷气啊，所以啊，所以啊，应该要夸下那狗妈妈，哎呀，你真好，你生的小狗好漂亮啊，好漂亮啊，而且你看到那个小狗对他说，我喜欢你的时候，你也在大狗我好喜欢你啊，有了你这狗妈妈才有小狗啊，说完这句话，那个大狗就不像小狗，不像我女儿吹那个冷气了，不吹了这让大狗有点不高兴，头埋下来了头埋下来了，头埋下来再流眼泪因为知道小狗要被人家拿走了，他就埋下来了不至于吹冷气了这个时候要对那个小狗说要对那个大狗说我陪着你家的孩子玩几天我过几天给你送回来。这么一说的话呢，大狗就高兴了，原来会给他送回来的，他会有盼望也不会让咳嗽了，老是咳嗽的话也会影响小狗的生活，应该这样才行好，知道了知道了应该是这样才行现在要强调一下要对大狗说你好漂亮啊，所以你的小狗也漂亮大狗就接受了大狗说我接你的小宝宝玩几天，过几天给你送回来狗一听说放心了就这样子这两个环节都去了一个那个狗在人家吹冷气所以呢引起的咳嗽是这么一回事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